嗨，我是 Angelo。在世界的尽头，地球的另一边有一座风吹不止的城市，在这里，人们望向无边的大海，而海的另一边是遥远的南极。这期的安澜行记就从这里开始。它叫 Punta Arenas， 是南美洲最南端的大城市，是离家最遥远的地方。前一天在百内国家公园时，我们接上了2个搭便车的智利背包客。很幸运的是，其中一个女生就来自 Punta Arenas， 她向我们推荐了这个城市的景点和餐厅。Choripan and drink banana with milk. Yeah, banana with milk. Okay, I really want to drink that. And Típico. typical. Es típico from Punta Arenas. Okay. Solo está en Punta Arenas. Only this Only in sell Punta Arenas. in Punta Arenas. Only 7%. Yes, in the world. Oh, okay. 要么韩国车，奇瑞，名爵，这个是南极地图哎。真的耶，他的手指已经被摸得光亮了，你不会介意吧？这冷冷的天气，这个海，加上后面的船，我感觉这个城市非常像山东威海。从我的家乡中国到这边，要横跨太平洋，赤道和一整个地球。地图上看，它几乎在地球的另一边。在 Punta Arenas 的一角，我看到一块写着世界各地城市之旅的路牌。这里有一堆的路牌，指着世界各地的城市。路牌上的箭头刻着熟悉的城市，可它们却指向完全不同的方向。后来我才发现，当我站在世界另一边时，望向每一个不同的方向，都是通往家的方向。然后打那个电话就可以在上面定制自己的号码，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让世界各地的人来看。现在我站在了智利最南端的城市里，在南美大陆的尽头，在安第斯山脉的终点。我想，这是我能够去到离家最远的地方。这仿佛给了我一点力气，因为从这里开始，未来我走的每一步都会离家更近。这趟旅程我们入住了一家家庭旅馆，接待我们的是一位叫做玛丽塔的智利本地阿姨。她说：“我们是这间房子今天唯一的客人，老板就是可以，然后他把我们的钥匙给我们，然后准备的房子，这是什么？那就跟看电视。这房的女主人特别好，给我们下午茶，小猫小狗都很可爱，小狗特乖，小猫也特乖，特别亲人。然后这个房子就在海边，旁边就是大海。回想小时候，我好像一直就想住在这样的大房子，有带秋千的院子，有小猫小狗作伴。虽然玛丽塔的英语并不流利，大多数需要依靠翻译学会西班牙语，但我能真切地感受到她把我们当做自己的孩子一样。她总是温柔地询问我们住得舒不舒服，需不需要再来一杯热茶，需不需要更多的食物。尽管我们在预定时，保安面面上写着其实只包含一顿早餐。OK。
信。给他发个大爱心。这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记得多多点赞关注。我期待与你的下一次见面，也期待我们的每一次见面。嗨，我是 Angelo， 这是出发复活节岛前的我。那个时候我还不知道这趟旅程会发生什么。我要哭啊！泡沫有点啥味道？墨西哥味。我现在有点想哭。 Don't do bad things. They wanted to kill my religion. 欢迎收看《安澜行记》第1期复活节岛。这一趟我从美国洛杉矶出发，这么大的包。首先中转了美国的亚特兰大，在机场吃了一顿美美的麦当劳。这辈子第一次降落这里。哦，差点忘了提，坐在我面前同样热爱麦当劳的就是我这趟旅程的搭档 Will。发表一下实用感言。不错，一如既往的世界一流水平。接着从亚特兰大飞往智利的首都圣地亚哥。到达了圣地亚哥之后，又马不停蹄坐上了飞往复活节岛的飞机。哇！在经历了2次转机、将近1天1夜的飞行之后，我终于到达了坐落于太平洋上的绿岛——复活节岛。好热啊！坏了，下雨了。也就是这场雨，在3个小时之后给我们造成了大麻烦。但在那之前，我们受到了来自房东 Carla 的热情接待。Welcome to the island. You're going to enjoy. 他的英语不是很好，但一路开车介绍着小岛，把我们带去了住宿的地方。This is the town. In the town, you are going to see the sunset. And here, this way, we are here. You are going to see the sunrise. Carla 的房子位于复活节岛的东南部，远离城镇，并且能够看到日出的海景。同时，Carla也愿意直接租车给我们，省去了我们跑一趟租车行的麻烦。然后现在我们的任务是去镇上买一下门票，然后看一下明天的团。这个车应该跟我差不多大，辛苦这位老兄弟了。但是那天并没有我们想的那么顺利，在开了大概10分钟之后，我们的小车陷进了沟里。我怕他翻车。泥路的中间，因为刚下过一场大雨，被冲刷出一条很深的沟壑。我尝试尽量靠右避开这条沟的时候，右侧的斜坡加上湿滑的泥路，把小车直接不受控制的平移推进了沟里。
我当然知道献车之后踩油门是徒劳，但那天的我们束手无策，只能一次次推车，一次次踩油门，仿佛这是我们唯一的希望。这条偏远的小路上面根本就没有任何人经过，于是瑞留在原地，而我开始顺着原路徒步返回，寻求救援。在守了10几分钟之后，我终于发现一家当地人。本地人大姐把我带到了她的房子里面，然后我连上 WiFi 跟房主联系，房主现在叫人帮我们把车拖出来。Se llama Samba. Samba. Ella es chiquitina. Hola, chiquitina. Hola, Samba. 在他开着车把我带回车边的时候，来了一对骑着全地形车越野的游客夫妇。It's just very slippery。大哥是一个彻头彻尾的越野迷。正当他打算用这辆全地形车帮我们把车拖出来的时候，房东叫的救援终于赶到了。一个光膀子大哥开着一辆芭比涂装的皮卡，带着完整的装备帮我们把车拖了出来。我现在有点想哭。Thank you so much for the help. No problem. Don't do bad things. Yeah, thank you guys. 就是帮完忙他们就拜拜了。我要哭了。结局还挺圆满的，有小狗，真对。正是他们善意的帮助，让这次突然发生的状况变成一段难忘的旅程回忆。或许旅游的真正意义，正是在未知的路上遇见那些温暖的人和意想不到的故事吧。然而，在早上的第2天，我遇到了一个让我这趟旅途难忘的人。这个讲着流利英语的原住民，就是我们今天的向导。他曾经住在纽约长岛，如今选择回到故乡。I haven't asked about your name. Tutte. Is there a meaning? Tutame. Every color. Every color. 他开着一辆老旧却又坚实的吉普车，载着我们穿越遍布火山岩的崎岖山路。他告诉我们，他的家族世世代代都生活在这座岛上，对岛上每一块石头、每一道风，他都了如指掌。如今，他继承了这一切记忆和信仰，也成了为数不多讲着流利英语，能够将这些故事传递给外来者的人。我们此行的目标就是来看整个地球上仅有这座太平洋上孤岛有的世界奇观——摩艾。这些巨石不仅是祖先的象征，更是岛民灵魂的坐标。每一尊摩艾都有自己的名字、性格和历史，都是家族的化身，都是活着的石头。我们的向导他讲饿了，然后在这里买了个小汉堡吃。Give me a couple of minutes. It's okay. 没有。哦，gracias。品尝一下，这是3000块钱自制菠萝小饮料。我希望我不会酸，就很纯正的菠萝味，可能没有添加任何。但它添加了我也说不出来，但我不知道这个瓶子干不干净。So how you call this? What's the name of it? Oru. Olu. Olu. Okay, let's try this. We're men, so we process differently. 它里面加了 guacamole， 然后加了 mayo， 然后下面是肉，是猪肉。味道如何？三明治的味道，没有怪味了。没有怪味，很重的 guacamole 的味道。guacamole 啥味道？墨西哥味。所有拉美人都是 guacamole， 差不多美金7刀7.49，50块钱一个。这小饮料大概20块钱一瓶小饮料，人民币啊。所以它这里的物价就是跟大陆上的美国大陆，对，跟美国大陆差不多。随后，兔太带我们探访了更多的摩艾，并娓娓道来每一尊石像背后的故事。随着他缓缓的讲述，我逐步走进了这座太平洋孤岛的内在世界，那些被海风掩盖的故事也悄然浮现。 Moai get down to here. Now contraption with ropes, human being, priest, bones of God, synchronization dancing, the ropes. Now Moai is taught to get up and walk. Moai walk, rock and roll to its altar. That's how Moai walk. 复活节岛原名 Rapa Nui， 曾是世界上最孤立的文明之一。1000多年前，波利尼西亚的航海者跨越太平洋，来到这座火山岛上定居。他们建造了数百尊摩艾石像，祭祀祖先和部落领袖。
那些沉默的石像至今仍诉说着遥远的信仰。1722年，一位荷兰探险家在复活节当天偶然登岛，让这座孤岛首次进入世界视野。在那时，岛上的文明早已陷入衰败，森林被砍伐殆尽，资源枯竭，部落间纷争不断，许多摩尔也在内战中被推倒。真正的浩劫发生在1862年，秘鲁奴隶贩子闯岛掳走上千名岛民，那些奴隶贩子会用加农炮轰碎摩艾石像，只为摧毁岛民心中的信仰。Slavers shot with cannon from the sea. Oh really？ 这让我不禁想起《阿凡达》中人类为了采集珍稀资源，不惜摧毁纳美人的家园，毫无怜悯的摧毁魂术，把整个文明的精神支柱连根拔起。随后，法国传教士引入基督教，传统信仰逐渐被取代。They wanted to kill my religion so we can become Christians. 在1888年，智利正式吞并复活节岛，但这并没有给岛民带来应有的尊重和权利。整座岛被当作牧场运营，岛民被圈在一个小镇生活，直到1966年 Rapa Nui 人才终于获得了智利国籍，取得了公民权。而今天，他们仍在为文化复兴和自主权而努力。图特讲着他的家族与殖民者抗争的历史，仿佛那些故事不是过去的回忆，而是仍在延续的脉搏。他不像是个普通的向导，更像是一位用语言守护土地记忆的革命者。他说，我们现在所拥有的一切都是无数先祖用一生的代价换来的，所以我们要珍惜眼前的风景。我们习惯了便利，习惯了快速抵达，可很多人曾为抵达这片土地付出了一生的奔波和渴望。现在的我们仅是坐飞机就能到达他们梦中的世界尽头。我忽然感觉到一种沉甸甸的幸运，我跨越的不只是空间的距离，更是时间的厚度。我在这座太平洋的孤岛上写下了人生中第一张明信片，寄回了地球另一边的家，告诉我的家人我很好，我看见了很多，也明白了很多。真正动人的风景从来不只是眼前的山海，而是那些穿越岁月连接人心的故事与信念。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希望多多点赞关注，我期待我们的下一次见面，也期待我们的每一次见面。这就是这期《安澜行记》的全部内容了，下一期我将挑战巴塔哥尼亚。那边什么都看不见了，不会吧？我操，这里还挺危险的。这个房间的窗外就是雪山。我这种感觉我会一生难忘。